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生。有一位孝顺的女儿，每天晚上都听到老父亲咳嗽。曾经带着老父亲去过很多医院，而且都是大医院。医院诊断说是老年性慢性支气管炎，很多老年人都有，无法根治，只能养着不要抽烟。那这位女儿很纳闷，老父亲一辈子都没有抽烟。那李医生后来听他说父亲咳嗽的时候有特别粘稠的白痰，需要很费劲才能咳出来，咳出来就可以消停一阵子，同时还伴随着胸闷，也有一些轻度的便秘。人老了，胃口自然也大不如前，还有舌苔也是白厚的。于是我就明白了，这是由寒痰导致的脑慢支。因为痰堵在了肺里面，导致肺气不宣，肺气不宣只好伤力，所以咳嗽。痰多了特别粘稠，堵在了肺里，也就胸闷了。这种痰多导致的咳嗽，躺下来更加严重，站着还好一点。那这位老父亲的痰是白色的，舌苔也是白厚的，说明是寒痰。于是李医生推荐他用了一个简单的食疗方。那这个方子专门为中老年人痰多而且不喜欢吃中药的人量身定做的，叫做三子养亲汤。于是服用了7天，折磨父亲多年的脑慢支就好了，可以睡一个安稳的觉了。这个三子养亲汤专门化中老年人的陈年寒痰，就是那种特别粘稠的很难咳出来的寒痰。三子养亲汤方子很简单，就3种食物的种子：莱菔子6克、紫苏子6克、白芥子6克。它是由明朝的一位韩姓医学家发明的，他的父亲是一位将军，常年在外征战，晚上经常咳嗽。那这3味药都可以化痰，化痰最主要的是白芥子。白芥子化痰后紫苏子来降气，把痰往下降，然后用莱菔子消食通便，把这些痰全部通过大便的方式排出去。无痰一身轻，无痰很多怪病就消失了。这就是三子养亲汤。如果您的家里也有老人出现了由寒痰导致的咳喘，可以试试这个方子。当然这个方子也只是治表的，因为肺为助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，清理掉肺里面的痰也仅仅是治标。如果脾胃不好，痰还是会源源不断的产生，这个时候健脾才是治本。那用完三子养亲汤可以用健脾的四君子汤来善后。四君子汤做法如下：准备党参12克、茯苓9克、白术9克、甘草9克。以上4味药5碗水煎成2碗水。因为是健脾补气的药，最好上午之前吃饭之前服用。对于脾胃虚、兼有气滞、食欲不佳、上腹胀满的人，可以加入陈皮6克、木香6克。对于体内痰湿较重的人，将木香6克、砂仁6克。而脾胃虚寒、一吃凉就拉肚子的人，则加入高良姜6克、香附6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请帮李医生在视频下方点赞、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。